好，欢迎收看8点神技能。平时我们在去逛超市的时候，走到奶品区的时候，大家有没有发现这样一个问题？就是不管你每一次去什么时候去，都会发现这个奶永远是在打折促销，永远是在买一送一、买一送二等等。那为什么会这样呢？难道这个奶真的就这么不值钱吗？其中有什么猫腻呢？咱们一起来看一看。那么我们再来看一看超市的奶为什么经常打折，还有呢，就是一些临期的牛奶是不是更改了一下日期，再次卖给我们了呢？其实大家不要有这样的一个疑惑，如果说是一些大型的超市，像一些过期的东西就是过期了，他们不敢再次来进行售卖了，大家这一点是需要放心的。那么临期的牛奶又去哪里呢？今天就给大家来揭开这个秘密。这就是为什么刚刚开始我说的，每一次去这个超市都会有打折促销买一送一的这样一个活动。因为这个牛奶它本身保质期就不长，尤其是一些酸奶，可能保质期就只有7天1个星期的时间，有一些纯奶呢，可能也就是4、5、10天的这样一个保质期限。所以为了能够让这些临期的牛奶，比如说还有10天、还有15天这种马上就要过期的牛奶，它就会进行一个捆绑销售，比如说买一箱送一箱，买一包送一包，买一瓶送一瓶等等这样的一个情况。那么第二个去向呢，就是我们在这个超市的门口旁边，您会看到一些小摊贩都在卖力的吆喝去卖这个奶。其实呢，也是这样一个情况，临期的奶超市里面卖不出去，他们就会分销给一些小摊小贩，让小摊小贩去街上来进行售卖。那这样可能就会引起一些老年人们的注意，就想着这个奶没有过期，而且价格很便宜，咱们买回家吧。如果说您家里的人比较多，而且喝牛奶的人比较多，可以适当去进行购买。但是如果家里只有那么1、2个人，平时也不喜欢喝奶，大家就不要买了，因为买了之后还没来得及喝就过期了。那么临期牛奶第3个去向就是已经售卖给了一些养殖场，比如说养牛的、养羊的等等这些养殖场，因为这些牛羊本身也是需要一些营养的。临期的牛奶可能我们人体喝起来的时候会有一些担心，对于一些牲畜来说还是没有什么害处的，而且它的营养价值会很高。这样呢还可以给它们当做一个饲料让它们长得更加健硕一些。所以临期的牛奶很有可能也会卖给一些养殖场里面。以上呢就是今天给大家分享的内容，还想了解更多，记得关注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